现在要做的事情是要除去这个之间的空白空格，然后做成没有空格的这个字和字之间。怎么做这件事情呢？首先走去 search，然后 found，然后 found the replace 是一个 slash s。要一个 star，然后这个 replace with 就是 leave at empty，然后 go to replace all 这些所有的空格就被清除掉了，这是一个简单快速的方法，清除空余的空格 space。